这是我今年在广州吃过最好吃的肠粉，每一份的分量都好大，重点性价比还很亲民。老板说了，主打就是个管饱，鸳鸯肠粉12块钱，就猪肉加牛肉。哇，这个肠粉蘸满这个豉油，这就是我小时候在广州吃的味道。你看这个厚度，这个是一个正常的早餐吗？6块钱一份鱼片肠粉，它这鱼片一看就很新鲜啊。万万没想到我在广州能吃到这种肠粉，食欲直接是拉满的。今天我们在廣州荔灣區啊，吃個具有食欲的廣州腸粉，它就開在這個巷子裡面啊，太有感覺了啊！老細你幾點開㗎？我哋係6點半先有嘢食，差唔多7點㗎。哎，來個鴛鴦腸粉咯，再來一個魚片腸咯，啊，都要充，純正的廣州米漿腸粉嗎？對，沒有加薯粉的啊？沒有。老闆，聽說你們家這個分量挺足的哦。足的。主打就是管飽是吧？可以的。快遞也有幾個。這個是牛肉。哇，這個魚片看着就新鮮哦。想要喝茶，等下我找給你咯。好，廣州的腸粉呢，從來沒有讓我失望過。但每一家的腸粉呢，跟豉油都不太一樣。你心中的廣州腸粉是哪一家？這個腸粉還是可以的。嗯，很漂亮。好，先放這。老闆，你做腸粉做多久了幾年了？2009年開的。少一點。好，謝謝老闆。廣州的硬核腸粉啊，3份25塊錢，哇，分量好大。在廣州呢，吃腸粉一定要搭配茶的。先來口早茶。鴛鴦腸粉12塊錢，就豬肉加牛肉。哇，這個腸粉蘸滿這個豉油。這就是我小時候在廣州吃的味道，真的是純米漿的，它沒有下薯粉。哇，這一口太經典了，這個味道就是很有粉香味，而且它的豉油很香，分量真的好足啊。太香了，太香了！我在廣州太久沒有吃過這麼好吃的腸粉了。它的粉皮啊，雖然說沒有那麼薄哈，但是它粉巨好吃，就是軟軟糯糯、Q Q 彈彈的。這個腸粉的味道我真的愛了，每一口都是享受。中間插口茶。我們再試一下這個魚腸的，6塊錢一份魚片腸粉，每一份的分量都很足。老闆說了，主打就是個管飽。哇，它這魚片一看就很新鮮啊。魚片是新鮮魚片，但是作為早餐來說哈，牛肉跟豬肉更能最大化的激發這個腸粉的香味。再來一口茶。太滿足了，萬萬沒想到我在廣州能吃到這種腸粉，食欲直接是拉滿的。這份呢是蛋腸5塊，加個打底2塊錢。哇，你看這個厚度，這個是一個正常的早餐嗎？一點都不正常。你們蛋腸的話一定要多加蔥，巨香。說實話，它這個豉油啊，我是真的愛，真的好厚實啊。腸粉跟茶葉啊，真的是 CP 啊！在廣州很久以前就是這樣搭配的。這3盤哦，鴛鴦腸粉是我的最愛。哇，真的好香啊！我怎麼吃出了豬油的香味？最後來口茶。哇，太爽了！廣州的腸粉呢，從來沒有讓我失望過。但每一家的腸粉呢，跟豉油都不太一樣。你心中的廣州腸粉是哪一家？廣州歡迎大家！我給你們視頻就這裡，我們下期見，拜拜。我的家在一段。